厨房的大厨师啊，带一把手枪啊，如果有什么问题，先开枪把老将军打掉，交代他这个任务，是个厨师喽。从1955年到1988年，整整33年，然后90年也是在这个屋子里面过世，从这里送出去。那这个期间呢，有3个单位在这里监视着孙将军，3个点立体交叉监视的这个地方。当时他就是设了一个小阳台在这边啊，用一个望远镜向着孙将军的卧房。当时被规定是10点钟才能关上窗帘，然后在屋子里面全部都是很多的监听设备。3楼有一个机枪座。怕直升机空降把孙将军救走，所以那个机枪，50机枪座的话是对空。这边是2层楼当时有调查局，2楼架着步枪向着面，然后后面的话就是国防部设的一个岗哨，然后这个岗哨的窥孔是向着外面，然后看着外面的风吹草动。杰军教授有跟我们分享过说，他来到纪念馆要跟他的义父讲话的时候，通常最能够敞开心来讲话就是在这个位置，这边可以把水开到最大声，干扰他的声音，之后他们就可以坐在这边，有点促膝长谈的感觉，才可以讲一些心里的话，不然平常不太敢讲。